美国战略轰炸机飞临钓鱼岛，与日本战机联合训练。美军称此举旨在展示美日团结，未来还要共同牵制中国。美日为何又在钓鱼岛挑事？未来又是否会强化军事部署？请看本期热点透视：火上浇油，美日战机又在钓鱼岛挑事。欢迎您继续关注海峡两岸。据日本媒体报道，美军2架战略轰炸机日前在钓鱼岛附近空域与日本航空自卫队战机进行了联合训练。有日本媒体称，这体现出美国对于日本的安全承诺，而美日联手将可以有效地牵制中国。美日战机为什么突然在钓鱼岛附近联合训练，又将对地区安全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就这样一些相关话题，为您邀请到两岸的2位嘉宾来展开解析。台北我们邀请到的是台北大学的教授郑友平先生，您好。李红好，崔先生好，各位朋友们，大家好。好，北京我们邀请到的是军事专家崔义亮先生，您好。李红好，郑教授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我们看到美国太平洋司令部的网站上披露了美军和日本在钓鱼岛附近空域进行联合训练的相关新闻报道，我们接下来通过短片做一下了解。美国太平洋空军司令部16号在其网站发布消息称，美军2架 B-1B 战略轰炸机从埃尔斯沃斯空军基地部署至位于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并在钓鱼岛附近空域与日本 F-15战斗机进行联合训练。B-1B 是美国空军现役3种战略轰炸机之一，与 B-2、B-52同为美国空基核威慑3架马车，在美军历次对外军事行动中发挥了重要作用。美国太平洋空军称，与日本的联合训练展示我们和盟友的团结，以及共同维护印亚太地区和平与安全的决心。有日本媒体称，日美空军7月30号、8月8号也曾在九州周边上空进行联合训练，日美彰显合作是为了牵制朝鲜和中国。美军的2架 B-1B 战略轰炸机跟日本的战机呢，在钓鱼岛附近空域进行了联合的军事演练，而且这个消息呢是在美军的太平洋司令部的网站上披露出来的，也就是说这个消息是非常确凿的，没错，非常官方的。可是我们知道，邓福德刚刚结束了他在北京的访问，而且呢是向我们表达了一种非常好的姿态，要跟中国方面进行非常好的军事层面的沟通。可是同时又在日本跟日本方面进行这样的联合军事演习，并且在钓鱼岛附近，这2个信息非常的矛盾。那么美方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做法？实际上是做给朝鲜看的，因为我们知道前一阵的话，朝鲜和美国之间这嘴仗打得也很厉害，朝鲜威胁说，你要是对我再不客气的话，我就要往关岛去给你进行这个弹道导弹的包围射击。美国呢立即就把他的轰炸机往北上调过来去威慑一下，然后到东北亚之后，跟韩国、跟日本的空自都进行了系列的演练，所以我觉得他这次轰炸机部署行动主要的目的是着眼于半岛局势，是做给朝鲜看的，是一种秀肌肉的一个展现。但是呢，他跟空自进行这个联合的空中演练的时候，按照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官方的说法，就是在钓鱼岛附近。我觉得这个就像您刚才说的，传递出来了一个非常矛盾的信号，就是同时你的邓福德参联会主席啊，就是美军作战口里边最高的军事首长、最高的指挥官，在这儿一块儿谈的是什么呢？大家说了啊，我们要增进2军的互信，减少2军的摩擦，尤其要减少2军在关键地区事务上的误判。这边释放了充分的善意，但是同时你又到这个钓鱼岛附近跟空自进行联合演练。我们实际上大家都很清楚，我们对于钓鱼岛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所以我觉得美国人这么做是不是有点欠缺考量？因为从他最高军事首长到他基层的部队传达出来了完全相反甚至矛盾的这种信号。我觉得这个可能是美军一种缺乏思量的一种战略安排。如果说按照您刚才的分析，它针对的是半岛局势，那么它为什么要选择在钓鱼岛附近，并且通过官方网站披露出来？他那个推演表露的他意图很明显，就是我美军在前面打，日本你给我做好后边的这些事儿，比如说后勤呀、来源支持啊什么这些事儿啊。所以说呢，实际上美国如果他要在半岛这块来硬的话，实际上日本对他价值是非常大的，恐怕他也从这个角度考虑，必须要对日本。我也要给你丢俩甜枣啊，让你也感受到，我没忘记你，你是我的盟友。但是呢，
我觉得他不应该把这两个行动安排在一起，是一种战略上的安排的失误。不管是巧合也好，还是刻意好，还是一种失误欠考量也好，总之这样的一种安排呢，会显得美国的两面手法非常的明显。那我们看到这一次派到日本方面跟日本进行联合军事演练的呢是 B-1B 战略轰炸机，那么这在美军的轰炸机当中被称为是飞得最快、载弹量最多的轰炸机。那么派这样2架战略轰炸机跟日本方面进行演练，在整个军事层面上有什么样的意义？我们都知道 B-1B 战略轰炸机跟 B-2还有 B-52这个比较老旧的形式是美国的3大战略轰炸的打击力量。事实上，这个 B-1B 它的杀伤力大，它的飞行速度快。更重要的，我们注意一下，从5月开始到现在为止，类似的任务在朝鲜半岛或者是在东北亚的这个空中已经有11次的这个任务了。那当然，这些任务不是纯粹就走过场做个样子，其实美国不断的在收集各种的电子讯息，让这一些战略轰炸机能够精准的掌握、熟悉未来如果发生军事冲突，这个战场的这个附近的这个领空。这 B-1B 这个战略轰炸机呢，它的航程可以高达12000公里，可以做洲际的飞行，而它的速度确实是相当快。从关岛飞到这个朝鲜的话呢，大概在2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到了。而它的杀伤力大，最主要是因为它的载弹量非常庞大。它现在当然可以带常规炸弹，也可以带核弹，所以总的来讲呢。B-1B 的这个战略轰炸机呢，它对于朝鲜而言确实是形成了一个很大的威胁，更何况呢，它隐身的能力还算相当好。据了解呢，它整个飞机上能够被雷达测试到的、追踪到的，大概不超过1平方米的这个面积，所以它的隐身能力是相当好的，而且它的低空突防能力特别强。那么它在针对朝鲜半岛呢，大概有24个点呢，其实早就做了这个严密的侦查跟准备。哪些点呢？包含了当然就是朝鲜的导弹的发射地点，或者是它的试验场，或者是其他的资源设施。美军早就挑选出来24个打击点，这个是一旦发生任何战事的时候呢，直接就会先下手为强。当然，考量的因素还会有很多，但是美国今天在关岛，据了解已经摆了6架 B-1B 的这个战略轰炸机，可见美国人两手准备。或许在外交上他们还有所期待，但是在军事的准备上呢，看得出来美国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我们看到日本媒体有这样的报道，说美日2国战机联合训练就是为了牵制中国。那么如果从它演练的效果来看，或者从实力对比来看，那么这样的一种联合的演练有可能牵制中国吗？我觉得最关键一点是因为日本自己心里边是有一些心虚的。第一个，他知道他战争的罪行，现在反省的话，邻国包括韩国跟他有一定的这个军事安全的合作的这些国家都不是特别的满意，他知道他要承受这个压力。另外一方面的话，也的确是看到中国快速崛起，他感受到了非常重的压力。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就是从军事层面说，看一下日本。现在日本的自卫队空自，实际上我们现在给他客观的一个说法就是空自只会防空，海自基本上还是只会反潜。这个事儿就是这种局面是冷战形成的。到90年代中期的时候，日本当时感受到了就是弹道导弹的威胁，因为那个也是半岛这个辐射出来的这种压力，日本开始就谋求说我不能光有这种防御的能力，我也要准备有一点就是能拿得出手的，能应对新的这种安全威胁，他认为的安全威胁。所以他从那个时候一直到现在一直在努力的发展他的弹道导弹防御。这几种能力放到这儿来我们做一个最坏的假设，假如说日本真要铤而走险，在钓鱼岛这块要跟我们动起来，那这些能力实际上根本就不在我们的话下。为什么这么说？摊开地图看一下，钓鱼岛那个地方实在距离大陆太近了，在这地方就算打起来的话，任何什么的兵力你都首先要面对陆基火力无情的扫射，我们可以说无情的扫射吧，因为一般来说，甚至美国跟日本在一起，
你的海上编队或者你的海空编队在那儿可能也承受不住，因为那不只是质的问题，更是量的问题。陆基的火力对那儿有压倒性的优势，那儿绝对在我们的这个火力打击的范围之内。如果说很难搞起来的话，那我们知道之前因为钓鱼岛问题呢，日本方面曾经进行过多次的挑衅，而且呢，把这个中日之间的关系呢也是弄得非常的紧张。可是前一段时间，我们觉得钓鱼岛问题似乎已经平静了，那现在呢又挑起了这样的风波。那么未来关于整个钓鱼岛的问题，对于整个东海的局势、整个亚太的局势，那么这个钓鱼岛，美日还可能做什么样的文章？会不会再次挑起它的紧张局势？我们了解特朗普多年来他自己的这个思维啊，他就是很自豪于能够把议题连接在一起。尤其是看在整个局势的这个演变呢，美国发觉说，他在日前东盟外长会议上，他发动了美日澳3国外长做出联合声明，企图把南海议题挑出来，结果没有想到，菲律宾以及所有主要的东盟国家，只有越南例外，全部都支持跟中国合作发展，而且推动呢南海行为准则框架的通过。那对美国来讲，他立刻感受到说，在南海问题上我挑不起事儿来，那我是不是在东海问题上，我一方面对朝鲜施压，二方面我对中国施以压力，让中国感觉说，你要不跟我在朝鲜多合作的话，你可能在钓岛这边，我就会给你找更多的麻烦，我就会给日本更多的鼓动。还有呢，现在中印两国在东朗地区的这个对峙的状况还没有化解之前呢，美国也认为说，此机不可失啊，不能够让南海就此问题消弭了，更不能让东海从此平静下来。更何况美国最近看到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海空军不断的穿越过宫古海峡、巴士海峡，出了第1岛链，甚至于可以直接进逼到第2岛链。那对美国来讲，他必须要做一些动作，包含了跟台湾方面加强军事的协作交流、人员的往来，甚至于这个通过法案说建议检讨两边的这个军舰可以互搏，这些作为都是美国在拨的小算盘。但另外一方面，日本其实也是急于希望有这样子的情况，这样的联合演习出现。因为安倍晋三有他国内政治的压力，他最近民意的支持度非常低，他的国内地方选举不断的失利。那么很多人就建议说，你众议院是不是该提早改选？可是安倍晋三的修宪时间表，以及他现在在众院勉强抓到的这个2/3的修宪多数，让他不愿意提前去做任何的这个众院改选的动作，那他就必须要转移国内的焦点，制造外部的假想敌。安倍晋三今天把整个钓岛附近突然变得好像很紧张，其实目的也就是要配合他的修宪时间表，让他修宪的工作能够顺利进行。但是看得出来，安倍晋三就是想借着朝鲜半岛的紧张态势，以及钓鱼岛他炒作出来的紧张态势，为他自己强化军事的能力。日媒称，中国空军活动频繁，日本战机警戒监视压力渐增，未来还将提升应对等级，让东海安全局势面临挑战。日本为何紧盯钓鱼岛？请继续收看《海峡两岸》。我们看到日本媒体呢有这样的一种预判，认为未来呢日本方面跟中国空军在东海区域的摩擦和对峙呢是不可避免的。那接下来我们再通过短片做一下了解。据日本共同社报道，随着中国军机频繁飞越宫古海峡，日本防卫省也修改航空自卫队紧急起飞的编队，从原本的2架航空自卫队战机应对1架中国军机，提高到4架应对1架。另据日本 NHK 电视台报道，日本防相小野四五典日前到访冲绳，视察了负责周边海域警戒监视任务的日本航空自卫队那霸基地，并训话要求该基地的队员认真执行任务，尤其是要警惕中国军队活动进一步扩大且更趋频繁。有分析认为，随着日本国内右翼势力不断抬头，日本自卫队也开始不断提升战力，未来与中国海空军的各种对峙和摩擦不可避免，这也让东海的安全局势面临挑战。在刚才短片当中，我们看到日本航空自卫队为了应对中国空军军机的例行训练呢，已经从2架飞机应对中国的1架飞机变成了4架对1架。那么这样的一种应对方式呢，似乎在升高了级别。那是不是意味着未来在整个的中国的空军例行的训练当中，日本方面会加紧它的
军事部署，来跟中国方面的空军进行一些对峙。其实，日本对于那霸基地的这个 F-15战斗机的数量，早在去年2016年就把它活生生的增加了1倍。从任何角度来看，其实都没有必要。而且不只是这个样子，我们看得出来现在日本就是以冲绳岛的基地作为核心，对整个钓鱼岛形成一个新型的包围。它不只是强化它的整个空军的战斗力，它的地对舰、地对海的这个导弹的数量以及装备也不断的在强化，就是希望对中国形成更庞大的这个军事压力。就从经费上来看，安倍晋三上任5年里面，军费连连的成长，人员数量不断的增加，他还开始搞了这个海陆机动团，目的是什么呢？就他认为说，嘴巴上讲我要加强西南离岛的防御，但是事实上我们来看，他这不是单纯的防御，这个攻击能力越来越强。你看他这个监视能力他用 P3C 反潜机加上 E2C 的预警机，还有与那国岛上摆了150个人做一个这个监视的部队，所建立起来的雷达系统是非常先进的。它并不是只在监视周边的海域，甚至于据了解，它的雷达的涵盖范围可以远到咱们中国的内部。这可以看得出来它在干什么它在设备上不断的强化，人员上不断的增加，经费上一直在翻倍的成长。然后他在训练上呢，跟美国加强联合作战的演习。这个联合作战演习，各位不要看说好像就是美日两国的空军或海军联合作战，它不是这么单纯的，因为它可以做成一个联合的战术、技术、程式上的无缝接轨，而这种无缝接轨是有利于美国的跟日本的海空军在作战的时候可以融为一体。那么现在美日在钓鱼岛附近海域做的这样的一次军事演习，无论它是针对谁，至少呢让各界有很多解读，也就是说会让整个局势变得更加的紧张。所以说在这样的一种现状之下，那么中国方面又要用一个什么样的态度来对待美日这样的合作？我们中国经济发展或者整个社会、整个国家发展的势头，实际上一直保持着继续前进的这个势头。第一点就是我认为我们必须要有战略上的定力。什么叫战略上的定力呢？不要被这一时一点的这种小动作给忽悠了我们啊！我们应该看到，如果假以时日的话，我们中国的发展潜能是整个亚太地区最强的啊。这个时间是站在我们这一边，所以一定要有战略的定力。第二点，一定要有保持高度的耐心。为什么要保持高度的耐心呢？虽然我们看到钓鱼岛这块，我们实际上实事求是的来说，发生军事冲突，这个战场的这个附近的这个领空，这 B-1B 啊，这个战略轰炸机呢，它的航程可以高达12000公里，可以做洲际的飞行，而它的速度确实是相当快。从关岛飞到这个朝鲜的话呢，大概在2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到了。而它的杀伤力大，最主要是因为它的载弹量非常庞大。它现在当然可以带常规炸弹，也可以带核弹。所以总的来讲呢 ，B-1B 的这个战略轰炸机呢，它对于朝鲜而言确实是形成了一个很大的威胁。更何况呢，它隐身的能力还算相当好。据了解呢，它整个飞机上能够被雷达测试到的、追踪到的，大概不超过1平方米的这个面积，所以它的隐身能力是相当好的，而且它的低空突防能力特别强。那么它在针对朝鲜半岛呢，大概有24个点呢，其实早就做了这个严密的侦查跟准备。哪些点呢？包含了当然就是朝鲜的导弹的发射地点，或者是它的试验场，或者是其他的资源设施。美军早就挑选出来24个打击点，这个是一旦发生任何战事的时候呢，直接就会先下手为强。当然考量的因素还会有很多，但是美国今天在关岛，据了解已经摆了6架 B-1B 的这个战略轰炸机，可见美国人两手准备。或许在外交上他们还有所期待，但是在军事的准备上呢，看得出来美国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
我们看到日本媒体有这样的报道，说美日两国战机联合训练就是为了牵制中国。那么，如果从它演练的效果来看，或者从实力对比来看，那么这样的一种联合的演练，有可能牵制中国吗？我觉得最关键一点是因为日本自己心里边是有一些心虚的。第一个，他知道他战争的罪行，现在反省的话，邻国包括韩国跟他有一定的这个军事安全的合作的这些国家都不是特别的满意，他知道他要承受这个压力。另外一方面的话，也的确是看到中国快速崛起，他感受到了非常重的压力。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就是从军事层面说，看一下日本。现在日本的自卫队空自，实际上我们现在给他客观的一个说法就是空自只会防空，海自基本上还是只会反潜。这个事儿就是这种局面是冷战形成的。到90年代中期的时候，日本当时感受到了就是弹道导弹的威胁，因为那个也是半岛这个辐射出来的这种压力，日本开始就谋求说我不能光有这种防御的能力，我也要准备有一点就是能拿得出手的，能应对新的这种安全威胁，他认为的安全威胁。所以他从那个时候一直到现在一直在努力。这个军舰可以互搏，这些作为都是美国在拨的小算盘。但另外一方面，日本其实也是急于希望有这样子的情况。这样的联合演习出现，因为安倍晋三有他国内政治的压力，他最近民意的支持度非常低，他的国内地方选举不断的失利，那么很多人就建议说，你众议院是不是该提早改选？可是安倍晋三的修宪时间表，以及他现在在众院勉强抓到的这个2/3的修宪多数，让他不愿意提前去做任何的这个众院改选的动作，那他就必须要转移国内的焦点，制造外部的假想敌。安倍晋三今天把整个钓岛附近突然变得好像很紧张，其实目的也就是要配合他的修宪时间表，让他修宪的工作能够顺利进行。但是看得出来，安倍晋三就是想借着朝鲜半岛的紧张态势，以及钓鱼岛他炒作出来的紧张态势，为他自己强化军事的能力。日媒称，中国空军活动频繁，日本战机警戒监视，压力渐增，未来还将提升应对等级，让东海安全局势面临挑战。日本为何紧盯钓鱼岛？请继续收看《海峡两岸》。我们看到日本媒体呢有这样的一种预判，认为未来呢日本方面跟中国空军在东海区域的摩擦和对峙呢是不可避免的。那接下来我们再通过短片做一下了解。据日本共同社报道，随着中国军机频繁飞越宫古海峡，日本防卫省也修改航空自卫队紧急起飞的编队，从原本的2架航空自卫队战机应对1架中国军机，提高到4架应对1架。另据日本 NHK 电视台报道，日本防相小野四五典日前到访冲绳，视察了负责周边海域警戒监视任务的日本航空自卫队那霸基地，并训话要求该基地的队员认真执行任务，尤其是要警惕中国军队活动进一步扩大且更趋频繁。有分析认为，随着日本国内右翼势力不断抬头，日本自卫队也开始不断提升战力，未来与中国海空军的各种对峙和摩擦不可避免，这也让东海的安全局势面临挑战。在刚才短片当中，我们看到日本航空自卫队为了应对中国空军军机的例行训练呢，已经从2架飞机应对中国的1架飞机变成了4架对1架。那么这样的一种应对方式呢，似乎在升高了级别。那是不是意味着未来在整个的中国的空军例行的训练当中，日本方面会加紧它的军事部署，来跟中国方面的空军进行一些对峙？其实，日本对于那霸基地的这个 F-15战斗机的数量，早在去年2016年就把它活生生的增加了1倍。从任何角度来看，其实都没有必要。而且不只是这个样子，我们看得出来现在日本就是以冲绳岛的基地作为核心，对整个的一个展现。但是呢，它跟空自进行这个联合的空中演练的时候，按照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官方的说法，就是在钓鱼岛附近。我觉得这个就像您刚才说的，传递出来了一个非常矛盾的信号，就是同时你的邓福德参联会主席就是美军作战口里边最高的军事首长、最高的指挥官，在这儿一块儿谈的是什么呢？大家说了我们要增进两军的互信，减少两军的摩擦，尤其要减少两军在关键地区事务上的误判。这边释放了充分的善意，但是同时
你又到这个钓鱼岛附近跟空自进行联合演练。我们实际上大家都很清楚，我们对于钓鱼岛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所以我觉得，美国人这么做是不是有点欠缺考量？因为从他最高军事首长到他基层的部队传达出来了完全相反，甚至矛盾的这种信号。我觉得这个可能是美军一种缺乏思量的一种战略安排。如果说按照您刚才的分析，它针对的是半岛局势，那么它为什么要选择在钓鱼岛附近，并且通过官方网站披露出来？他那个推演表露的他意图很明显，就是我美军在前面打日本，你给我做好后边的这些事儿，比如说后勤呀、来源支持啊什么这些事儿啊。所以说呢，实际上美国如果他要在半岛这块来硬的话，实际上日本对他价值是非常大的。恐怕他也从这个角度考虑，必须要对日本，我也要给你丢俩甜枣啊，让你也感受到，我没忘记你，你是我的盟友。但是呢，我觉得他不应该把这两个行动安排在一起，是一种战略上的安排的失误。不管是巧合也好，还是刻意好，还是一种失误欠考量也好，总之这样的一种安排呢，会显得美国的两面手法非常的明显。那我们看到这一次派到日本方面跟日本进行联合军事演练的呢是 B-1B 战略轰炸机，那么这在美军的轰炸机当中被称为是飞得最快、载弹量最多的轰炸机。那么派这样2架战略轰炸机跟日本方面进行演练，在整个军事层面上有什么样的意义？我们都知道 B-1B 战略轰炸机跟 B-2还有 B-52这个比较老旧的形式，是美国的3大战略轰炸的打击力量。事实上，这个 B-1B 它的杀伤力大，它的飞行速度快。更重要的，我们注意一下，从5月开始到现在为止，类似的任务在朝鲜半岛或者是在东北亚的这个空中已经有11次的这个任务了。那当然，这些任务不是纯粹就走过场做个样子，其实美国不断的在收集各种的电子讯息，让这一些战略轰炸机能够精准的掌握、熟悉未来如果为了发展它的弹道导弹防御，这几种能力放到这儿来。我们做一个最坏的假设，假如说日本真要铤而走险，在钓鱼岛这块要跟我们动起来，那这些能力实际上根本就不在我们的话下。为什么这么说？摊开地图看一下，钓鱼岛那个地方实在距离大陆太近了，在这地方就算打起来的话，任何什么的兵力，你都首先要面对陆基火力无情的扫射。我们可以说无情的扫射吧，因为一般来说，甚至美国跟日本在一起，你的海上编队或者你的海空编队在那儿可能也承受不住，因为那不只是质的问题，更是量的问题。陆基的火力对那儿有压倒性的优势，那儿绝对在我们的这个火力打击的范围之内。如果说很难搞起来的话，那我们知道之前因为钓鱼岛问题呢，日本方面曾经进行过多次的挑衅，而且呢，把这个中日之间的关系呢也是弄得非常的紧张。可是前一段时间，我们觉得钓鱼岛问题似乎已经平静了，那现在呢又挑起了这样的风波。那么未来关于整个钓鱼岛的问题，对于整个东海的局势、整个亚太的局势，那么这个钓鱼岛，美日还可能做什么样的文章？会不会再次挑起它的紧张局势？我们了解特朗普多年来他自己的这个思维他就是很自豪于能够把议题连接在一起。尤其是看在整个局势的这个演变呢，美国发觉说，他在日前东盟外长会议上，他发动了美日澳3国外长做出联合声明，企图把南海议题挑出来，结果没有想到，菲律宾以及所有主要的东盟国家，只有越南例外，全部都支持跟中国合作发展，而且推动呢南海行为准则框架的通过。那对美国来讲，他立刻感受到说，在南海问题上我挑不起事儿来，那我是不是在东海问题上，我一方面对朝鲜施压，二方面我对中国施以压力，让中国感觉说，你要不跟我在朝鲜多合作的话，你可能在钓岛这边，我就会给你找更多的麻烦，我就会给日本更多的鼓动。还有呢，现在中印2国在东朗地区的这个对峙的状况还没有化解之前呢，美国也认为说，此机不可失啊，不能够让南海就此问题消弭了，更不能让东海从此平静下来。
更何况美国最近看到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海空军不断的穿越过宫古海峡、巴士海峡，出了第一岛链，甚至于可以直接进逼到第二岛链。那对美国来讲，他必须要做一些动作，包含了跟台湾方面加强军事的协作交流、人员的往来，甚至于这个通过法案说建议检讨两边。美国战略轰炸机飞临钓鱼岛，与日本战机联合训练。美军称此举旨在展示美日团结，未来还要共同牵制中国。美日为何又在钓鱼岛挑事？未来又是否会强化军事部署？请看本期热点透视：火上浇油，美日战机又在钓鱼岛挑事。欢迎您继续关注海峡两岸。据日本媒体报道，美军2架战略轰炸机日前在钓鱼岛附近空域与日本航空自卫队战机进行了联合训练。有日本媒体称，这体现出美国对于日本的安全承诺，而美日联手将可以有效地牵制中国。美日战机为什么突然在钓鱼岛附近联合训练，又将对地区安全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就这样一些相关话题，为您邀请到两岸的2位嘉宾来展开解析。台北我们邀请到的是台北大学的教授郑友平先生，您好。李红好，崔先生好，各位朋友们，大家好。好，北京我们邀请到的是军事专家崔义亮先生，您好。李红好，郑教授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我们看到美国太平洋司令部的网站上披露了美军和日本在钓鱼岛附近空域进行联合训练的相关新闻报道，我们接下来通过短片做一下了解。美国太平洋空军司令部16号在其网站发布消息称，美军2架 B-1B 战略轰炸机从埃尔斯沃斯空军基地部署至位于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并在钓鱼岛附近空域与日本 F-15战斗机进行联合训练。B-1B 是美国空军现役3种战略轰炸机之一，与 B-2、B-52同为美国空基核威慑3架马车，在美军历次对外军事行动中发挥了重要作用。美国太平洋空军称，与日本的联合训练展示我们和盟友的团结，以及共同维护印亚太地区和平与安全的决心。有日本媒体称，日美空军7月30号、8月8号也曾在九州周边上空进行联合训练，日美彰显合作是为了牵制朝鲜和中国。美军的2架 B-1B 战略轰炸机跟日本的战机呢，在钓鱼岛附近空域进行了联合的军事演练，而且这个消息呢是在美军的太平洋司令部的网站上披露出来的，也就是说这个消息是非常确凿的，没错，非常官方的。可是我们知道，邓福德刚刚结束了他在北京的访问，而且呢是向我们表达了一种非常好的姿态，要跟中国方面进行非常好的军事层面的沟通。可是同时又在日本跟日本方面进行这样的联合军事演习，并且在钓鱼岛附近，这2个信息非常的矛盾。那么美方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做法？实际上是做给朝鲜看的，因为我们知道前一阵的话，朝鲜和美国之间这嘴仗打得也很厉害，朝鲜威胁说，你要是对我再不客气的话，我就要往关岛去给你进行这个弹道导弹的包围射击。美国呢立即就把他的轰炸机往北上调过来去威慑一下，然后到东北亚之后，跟韩国、跟日本的空自都进行了系列的演练，所以我觉得他这次轰炸机部署行动主要的目的是着眼于半岛局势，是做给朝鲜看的，是一种秀肌肉的。